有媒体做这总统竞选的民调，讲民进党参选人赖清德以37.76%的支持度，目前排在第一名。也若郭文德是初来到占3成，这个所在排在第2。也若讲到侯友宜是第3名。即马国民党党中央传出讲要来接侯友宜竞选团队的消息，不过国民党发言人表示讲，目前是还未讨论到这部分。也若党中央甲地方党部一定会介小听。 2024总统大选就要到啊，国党的参选人是关键伫备战。根据联传媒上新的民调显示，民进党参选人赖清德以37.76%的支持度排头名，郭文德是头一届占3成，以31.29%排第2，侯友宜是21.87%压后。民调跟股票一样，你知道吗？看看就好了，你不要每天去追那个数字。我跟你讲，民调要投票那天高才有用啊，其他天高有什么用？民调的 高低我都参考，也虚心的看待这些事情。侯友宜不怕挑战，不怕困难，会坚定不滑。侯友宜的民调支持度压后，今嘛传出国民党党中央晚上要进驻接手侯友宜的竞选团队，甚至由党主席朱立伦亲身做竞选总部的主委。 朱立伦主席之前就已经讲说他是最强总教练了。既然是总教练，就应该要帮所有场上的选手规划好最好的，不管是训练的方向，不管是备战的策略，不管是后续的安排。目前没有特别谈论到您这个所谓接手的问题。从中央党部到各地党部，还有我们多社会力连结的部分，还有智库的部分，都会是侯友宜竞选团队最大的后盾。 林家兴回回讲，目前并无讲到接手的问题。不过，党中央甲各地方党部一定会做上界坚强的幕区，持续协助侯友宜竞选团队继续向前行。有真侪相关的会议，这几天的沟通甲整合，一切拢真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